我现在问你，既然这样，人生的目的是什么？你就了解胡璇他的目的是什么。人生的目的非常简单，不像西方人讨论的那么复杂。我是全世界关于人生的目的所有的事情我都看过，我才敢这样讲。中国人的答案最聪明、最有智慧、最简单、最明了，四个字而已：求得好死。你从这句话可以了解中国人智慧之高。你看我们骂人很简单，就说这个家伙不得好死，不得好死，那比什么都凄惨。胡璇他为了求得好死，他做了很多善事，有没有用？没有用。你说做善事不是积德吗？怎么没有用呢？你看现在多少企业家一天到晚做善事，还当委员，有没有用？没有用。那不糟糕了吗？我希望各位了解，当你做善事的时候，你心中没有做善事，它就有效果。你心中一有我在做善事，一笔勾销，什么都没有。我再说一遍，行善最重要的是你的动机，动机要纯正才叫善，动机不纯正几乎就是不善。那什么叫做动机不纯正？第一个，为了沽名钓誉；第二个，为了得到好的报应，说善有善报，我为了善有善报去做，这是不对的，那就是有贪恋。你会把这个善事到处去招摇，去传播，说我在哪里做了什么好事情，这都是动机不纯正的。